上升。对，我们特别要关心南极洲哦，因为这些这个冰如果消失之后，海平面上升，温室效应可能对我们的影响很大。要知道现在北半球的时候现在很热嘛，哈，八月。南半球这时候是隆冬哦，这个时候是南半球照理说是冬天，冬天这时候是南极洲补冰，现在是最重要的日子。但是今年很惨，没有哦，可以说是从南极有观测以来45年来，现在整个的冰的南极洲这个海冰最低的水平。要知道，在2月的时候，那时候是我们是冬天，南极是夏天， 那时候南极洲已经少了大概160万平方公里。那么现在到7月最新的数字是少了260万平方公里，就是刚刚讲到的72个台湾消失。这个消失是只要在这个我们的夏天，在南极此刻7月的冬天没有补回来，未来南极越来越热，又会有更多南极的海冰消失，这个影响性非常大。当然整体来说还是相当讲的，就是全球的温度都现在都不正常哈。现在我们来看到底有不正常，先看北半球。北半球刚说热，可是你说都热吗？没有，法国怪怪的哈。法国在今年8月的时候，原来在一般8月的时候是很热嘛，但它现在竟然只有17度。17度什么概念？要穿长袖，要穿薄外套，要穿薄外套，穿长袖。平常在法国8月的时候，大概是24度以上，但是现在只有17度，而且还刮起了我们看到画面上90度的这样90公里的这样子的大风。来看伊朗哈，伊朗这个地方哇，就是现在我们感受到的全台湾、中国都是。伊朗现在已经突破45度，最热的地方来到50度。哇，那怎么出门呢？这怎么出门呢？所以他们现在伊朗是周三、周四不用上班。哎呦，太热，上班上学都不用放那个太热假。太热假，太热假，太热假。来看南半球，南半球现在不是冬天吗？冬天不是应该很冷吗？没有。来看智利，智利在过去平时的时候，按照道理应该是在25度，现在都只有15度左右。这平常应该是更热了哈，因为其实他们现在是他们是冬天，所以都已经搞混了哈，所以比平常现在高温多了10度。按照道理现在应该是很冷的，结果现在是这么冷，然后但是在山区的时候飙高到37度，整个都乱七八糟。阿根廷的部分呢，甚至超过30度。冬天夏天不像夏天就对了。对，30度，阿根廷的部分刷新了117年以来的部分，他们此刻冬天最热的时候，我看现在画面上，大家现在都是打赤膊在跑步，海滩上冬天现在的阿根廷在晒太阳，大家跳森巴舞，所以这个已经乱七八糟，搞不清楚哪里是冬天，哪里是夏天的南北半球。就是该热的地方不热，比如说法北啊，现在该热的地方不热，那比如该冷的地方不冷，现在热乎乎的哈。那我回到南极，刚刚谈到南极的冰融化，其实南极的冰融化不是小事。没有错，南极的冰竟然融化了72个台湾面积那么大。南极在全球而言是有高战略地位的。是，所以我们先来看几个国家在这个地方的布局。先看俄罗斯，但我们不是看它军事布局，而是俄罗斯利用这个现在南极变这么热的天气在干嘛呢？他们现在在种西瓜。那俄罗斯这样，南极洲它，南极有办法种西瓜？俄罗斯的这个观测站是在所有各国的观测站，在最冷的、在极寒的地方，这个地方叫做沃斯托克站。这个地方是在大概他们在1957年就盖了，那个地方在此刻这个时候是-89.2度哦。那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是俄罗斯最新宣布在7月份刚刚推出，他们种出了8颗成熟而甜美的西瓜。我们看画面看到哦，1公斤，最大的直径13公分哈、哦，人工好不好吃？人工授粉，他们跟说保证真的很甜。现在他们在这个观测站里头，其实这样子，他们种成绿洲。我想是因为跟俄罗斯他们天气很冷，他们知道如何来对付这个冷的地方，来东种西种的哈。事实上，从2020年开始，他们就开始种很多沙拉，比如说九层塔、香芹、芝麻菜、高丽菜。他们宣称接下来还要种草莓跟蓝莓。他们为什么要在南极种那么多菜呢？因为那个地方其实当然都是我们都知道，南极洲这些观测站所有的粮食都是运过来的。像要吃到这种青菜很不容易。俄罗斯现在是所有观测站里才最先进吃西瓜。中国也在那个地方插旗啊。对，现在特别要关在中国。
中国我们要看的就是现在中国整个在那个地方要盖第五座的这个观测站了，他们叫研究站。那么这一次它第五座研究站在2018年已经开工了哈，但是后来刚盖停停。那么在想是不是因为疫情的部分的关系？但是最近被美国的智库的观测说，他们中国继续在盖了。从四月的卫星的图片当中已经发现持续在进行了。那么这第五座观测站主要是蛮厉害的，蛮特别。首先他们说他们现在在第五座中国观测站当中，可能是具备了这个情报的侦测能力。要知道南极洲在这个地方大家都是做科学的观察，按照道理不能有任何的军事作用，现在他们是在严重的关切，因为他们这一块的这个区域，中国大陆第五座这里有美国、英国、南韩，最重要的是他们现在距离美国最大的这个观测站在这个地方叫做麦克默多观测站，距离只有300多公里，非常近。所以这个部分来讲，还说这个第五座观测站中国大陆会在这个地方设卫星接收站。要知道现在中国大陆也在做包括北斗卫星跟这个低轨卫星，那么南极这个地方你是做科研，为什么要有个卫星接收站？所以被怀疑。那么要知道其实现在都刚刚讲整个南极大家有签订一个，这里头所有做科研的部分都是为了和平跟人类的这个发展的部分的目的，但是呢是不是慢慢开始在各观测站，你不要说中国啦，其他国家是不是也有都不知道，这里头慢慢会增加一点点，比如说一些军事的设施，慢慢会不会往这个军事基地或有没有一些军事相关的演习。为什么这么说呢？主要是因为现在他们考虑说，如果中国大陆在这个地方的观测站慢慢增加卫星接收器等等的，有没有可能现在在整个国际军事考虑上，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先前有传说说军事考虑从北极打核弹到美国，另外从南极比如说这里有核潜艇打核弹到美国，所以这里头现在整个中国大陆的除了先前的四座，这第五座最新的最全面的设备最多的卫星观测站，不应该讲他们的这个研究站，现在是被全世界关切的。会不会是假研究真军事呢？没错。